王师兄不必客套，快快谢吧。此次小弟献丑了。家园在，陪王公子到寺忙去写生。王公子再过来。王爷兄，这儿请用酒，不借八五请。对我夸来，不是用你写成这，穷写手中乾光。哦哟，妙啊！我可他有你好事，龙万岁。左边是左翻身，不说在我上前世上上有了，我将修配还王爷兄，李年兄难以启齿。李年兄，我是有之教，万语胡言，请着言吧。小弟亦要将女儿终身许与令郎为妻，不知年兄意下是何啊？哎呀，李年兄，我家一婚并别我门无原子，岂管高攀高攀呐！年兄他切了，他切了，是故嫁女出家婿，令郎家婿也。其实年兄的小弟岂有不义，可是这凭经嘛？那就以此对你为凭，可要问这令我一言为听，是这是来令我改去了，请我请讲，请我请讲儿郎，快来巴结你岳母大人，拜见岳母大人。也行啊。这指望能与表妹配婚姻，才知好事才莫名。俺估计落地岳阳出许配，叫我是我难关心。东郊青梅谁美梦，我定要插上夫妻房。小恩八戒公子什么不来了？有谁事与你商量？此事我都知道了。这是我在李府上是常来常往，是不是他家老爷夫人知道？这都是好的。这件事你我不是为哪个知道呢？是要神不知自非己莫为。公子啊，是长下来，我可担当不起。长下来，你我担当，你快快想来。长下来，顾公子担当。好，这620两，你先拿去。是人罪，再给50两。拿去公话，喂，只要我同意，银子多。我差夫妻，我
为表兄请才，顾文玉乃是他的表兄，这封书信怎会落在这里？其中定语原因，待我出外仔细一看。
文与表兄之面，是有青梅竹马，兄妹情深意厚，有意中缺一笔，曾经仗义心头。只盼有老姐妹恩爱共结不顺。那料是非神月，年名临开乱走，我虽家道王门，岂肯得心忘居？若专业治疗表心意，欲断是恋情意难断。3万中位之前，莫有为门举手，李子秀因烈身不败烈身不败。好情言，不知道他是心里红梅有中归，谁知道他是伤风大作下雨李尚书，皇位上书少家教，养子父子孝亲人，我有人君子不断，其次大作我怎能再不准情书落我手，今晚去吧老李林。这秋日转阳飞小苦，力往两江南接水，倒不是唐吉高姑娘情。
用功读书，可小糊涂娘十分难为，我老太婆啊是开心实在。哈哈哈哈哈！小的好像新秀王家里像个丞相嘛，丞相，谢过老夫人。丞相啊，老夫人倒要来问问侬看了。老夫人问我什么？那小姐对姑娘好不好啊？小姐的姑爷当然是好的。好过，那么姑娘对小姐呢？姑爷的小姐嘛。小糊涂一娘瓜去吞吞吐吐的，哎，这到底好不好啊？老夫人不是我丞相不论是非，要问姑爷的小姐，可说不上好呢。可说不上好。自从成婚以来，姑爷还没上过楼呢。还没上过楼？请丞相公打起来，可伊拉小两夫妻还没动过忙吗？哎呀呀呀！阿玲啊，侬真是来了昏头了！丞相，给我叫出来！啊，老夫人，私房里我不去。侬为啥不去了？老夫人，你不知道，刚才我到私房里去请姑爷上楼，我还没说几句话，他就骂起来了。要是我再去请他呀，说不定他要打我，要打侬啊！哎，这个小畜生变得介凶残。干好个，让我老夫人自家来叫。阿玲，快去母亲上阵。阿玲啊，做娘倒要来问问侬看了。母亲问我什么？侬来了书房里想做啥了？孩儿在书房读书。读书？读书人读书倒是要紧过，那么读书日里读，搿夜里读啥个书啦？啊，去到新房里去。孩儿不去，侬为啥不去啦？孩儿此时要在书房读书。读书读坏你个头仔！去到新房里去。不去啊！侬真个不去了，还是假个不去啊？哦哟！伊倒是真个不去呢，丞相等我拖得去。是，才滚！哎呦，这个小畜生把了娘个面前介凶啊！这到底是侬凶了还是我凶？丞相，老夫人开口，侬动手，等我拖得去。阿玲，小糊涂娘多少有道理，快去还个礼呀！去呀，个去呀！小王，阿玲啦是个死头头啦，不懂得道理个，看在婆婆脸上不要生气啊！个早点歇歇，阿婆要下去三的，小松婆，不要送个啊！
是啥？孩儿相送母亲。不要弄送，去，弄不弄送，送。你个小畜生倒比我跑得还快呢。让我关这个门。母亲，你关门不要上手啊！叫我关门不要上手，我倒偏偏要上手。今朝啊，小两夫妻为何没动作？跟我老太婆也要去困觉去的。
倒是长两岁，小两夫妻还有得起床。让我上来看看去。我这里想说情，小两夫妻还没起床，让我打开手机。阿玲啊，阿玲，阿玲，我个阿玲啦，到底年纪轻了，看见我娘外婆难为情了。拜见伯伯。小娃，侬为啥不多困一些呢？刚早个就起来了。老夫人，伯伯，我可伯伯不话，我儿早起。真是我个好小娃。丞相，快和小姐到里向梳洗梳洗啊。是。什么把举荐？李国家来啦！拜见老夫人。李国家，侬来啥个事情啦？哦，我家夫人已书信一封。哦，已书信来着呀，搿个好个王信，快来李国家到里向坐坐啊。是，吃坐。多谢老夫人。什么把介我来？丞相，请小姐下来。阿玲哎，抱出来。小娃，那娘有心来着，不晓得有啥个事情，弄到去拆开看看。伯伯，书信里的情怪才可。哎，到底是常师府里的千金，进进出出嘛，才懂得道理个。阿玲啊，哪有我有心来着，弄到去拆开看看？孩儿不要看啊，不要看啊！周娘把侬读了几年书，弄到来了娘个面前摆起架子来了，侬不要看啊，我会叫三胡头娘看个。哎，三娃，阿玲不是台子个，侬自家看好了啊！阿婆叫侬看，侬只管看，有啥个事情莫讲把阿婆听啊！伯伯，心中别无他事，只因今日乃是媳妇满月之际，我母亲家贵人与我同去迎接。可是我老太婆忘记在了，这么好个媳妇头娘阿玲，快进去问问一下，手脚子马上动身啊！孩儿不去。侬为啥不去？侬为啥个不去？没有算子不去。丞相，快到房中把丞相送拿来。是。小娃，老师人这个一把孙子倒是上不来个啊！孙子来着，来，来去。孙子虽好，可惜骨子太轻。刚好给把孙子啦，把侬差得把我粉碎，弄得个活出伤，侬不去啊，侬不去，说了，我会叫三胡头娘一个人去个。哎，三娃，阿玲不去，跟侬一家头去好了啊。伯伯，既说贵人不去，媳妇我也就不去了。小娃，那娘只有侬一个人。要是侬不回去啊，害得那娘要不放心过。阿婆做主，侬只管回去，娘家屋里向住个半年回来才滚。做啥？哦，屋里向有侬当家，来不得侬做主，侬不要以为去啊，我偏要去了。哎，小娃，阿婆做主，侬只管去娘家，进去问问一三手脚子，马上动身，才想吩咐当桥。你懂做主啊？亲自
委婉去了，故而他未来。他叫我在母亲面前还为亲官告罪啊！这道乃话，儿郎也有不及你受得多了。儿郎，这都是为娘的不好。你既然回得家来，为娘心中十分高兴。我陪得去也，你我母女同饮几杯。丫鬟，看酒上来。
用如此孝顺。这个啊，想个小姐初到王家，饮食不乖，起居不便的缘故。啊，为了饮食不乖，起居不便，孩儿啊，你既然为得家来，就在娘身边独自寄生，与为娘照顾，好好养息身体。今晚去为娘同餐，娘还要与你他的家长礼。你夫人，故意他人送来书信一封。哦，要小姐亲自查封。儿啦，想你刚到娘家，也是这么句书信来了。母亲，有女儿长寿外公。我要你女家去，女家回，不许女子打对面。自杀今朝不回来，你从此许下进房门。这叫我在母亲面前是何是好呢？儿啦，一时书信到来，为查后事。母亲心中别无他事，只因婆婆年老，父在死亡，果然他都说养我做伴，我儿家女儿谁家为妻。儿啦，你既然为得家来，多灾就有，少灾不有，哪有才叫委屈之理？啊，得为娘写一封，叫爷谁前来通知就是了。母亲，既然果然他已书信到来，想必家中定有要事。母亲，女儿带上再来侍奉娘亲。儿啦，想你家到王家只有一月，难道只有你婆家，没有我娘家了吗？母亲，娘。
弟弟，煞被乡邻知道了，不到你女儿的不孝，要怪我为娘的不好。要把女儿委屈，以后必家里女儿之所以想你，是此说来，为娘的泪你也下，都泪不止了。父亲，女儿竟是不为之苦，父亲泪你一笑。谁爱你父亲手？你一定要委屈不成？他是为娘今朝拼死在上上，父亲，你一定要委屈不成？父亲。
今天最人。
实乃是我母女之间，离开为着娘家母女断绝。这冤家，他不知道熬下了什么心情，他要我冤家而去，冤家而回，害得我母女痛苦而冤家呀冤家，世界上哪有你这样好同情你爹娘爱我是真好，冤家吃到我路边呀草，他既这样对待我，我随便就要叫他懂一笑。万事家衣裳藏龙梦想起，欲为自己娘寻想我参加之时，我母亲她再三地教导，到了王家要孝顺公婆，敬重丈夫。想今一天秋呢，我实不与他给予，倘使旁人知道，要骂我兄弟离异不知，我要怪我母母养女不教。爹娘啊，
醒来，醒来，醒来！我来问你，这件衣裳可是你替我给的？是啊，是我给的。给的好，上来吧。我给了衣裳，他违心转移了。请神啊，请神！你将你这一生盖在我的身上，想害我一世无名，不得人情。你好狠的心！
我去问你，我狠狠的打一顿，问你到底为啥？丞相，我不是小姐要当心，进去洗洗，快点啊！上东西当人，到底为啥？请敢不知道有从第七早操早操谁到生我出击请我请进请进来看看我家女儿，让我叫出来啊！丞相啊，请叫我家女啊！来了。小吴啊，俺娘来了，去见个道理啊！拜见母亲，儿哪怕了。有不见于谁？我叫出来啊！阿玲啊，阿玲啊！母亲，俺有没来了？快点进去摆个道理。难道你连三有谋还怕我谁当不起？好一位上书夫人，出口伤人，果然是有见女必有见母。小畜生，我女儿嫁到我家有事走错，你要还我一个道理。问你女儿事情，向你腹中之事，叫她肉自讨。他的家中的美事，难道会忘记不成？小啊，下路！我女人乃是名门贵国之女，求你是此不义。好一位名门贵国之女，只怕彩名传扬，哪有面目来见我？小畜生，你在我面前竟敢骂神，当得骂人无妨。两年不过女人的过。哎呀，亲我，你不要再计较，亲我，你不要再计较，弄快，弄快，不是，中上。困境，这不叫为娘
出身贫离。哎呀，哎呀，姐姐舅曾经好好为过你，千万不能惊动于此。是啊，不能惊动也不能惊动也。为娘自有道理。嗨啦！万人见，自为三生。我愿，因此他我罪名深长，烈焰出尽，马不停蹄。左右摇，切莫停儿留，为家传。
结什么礼？晚结什么礼？父臣，下官闻得父臣身有重病，因此连夜滚位。怎么既了下官时时怒气不息，恰是为何啊？你写这个好才郎，害这个好女婿。演戏是有才有貌，有什么不好呢？好一个才貌上进的女婿，当初都是你配了这门黑人的亲子，自从我女儿嫁到王家，配王女不得神不讲神，鬼不讲鬼，你还不快我临死为将？此话真切，你还不快我临死为将？哎呀，夫人啊！我女儿陪王月龄死，此人说，我难道罢了不成？夫臣亲近内比下官自有道理。来，当好王都。家门不迎而不孝，因为人家弄得了7点8到。休得客气，叫我女儿出来。好，我叫出来啊！丞相，快点请求在下来了。来了！哎呦，老大不是弄得了昏头昏脑子呀！阿玲啊，阿玲！那药物来着？那个药物啦，不必的那个药母，快点进去背个道理。母亲，孩儿自有道理。有道理，有道理，只要弄有道理，做样子不要淘气，跑进去。拜见保姆。你口称保姆，你是何人？王月龄。好一个王月龄！只因当初我爱你才到，才将女儿终身许配你。出嫁之时，陪家长业83000，2地3把，10里红枣，还把你家房屋身上，哪一点委屈你了？为官之人，千丈道顿，区区小事，我王月龄宽心得多。知道你王家父臣一个，我女儿嫁到王家，她究竟有何事差错？你需要问我一个道理。要问道理不难，你请带女为将。带女为将，难道我养她
不过劳。满身是养老，就是你配好门，我望有领就无好，你有些修饰来，给我下来。哪个叫主娘不开口，弄到东东快，请讲。我女儿那是丧事千金，希望你要去就去，要退就退。你今天晚请我到你道义罢了，稍晚不请道理，嘿嘿，我绝不杀你。好，一起快来。果然，媳妇啊，啊！哎呀，哎呦，媳妇啊！哎呀，尽管你出上风啊，这次是精神气能用的。来就。请阿哥，侬为官之人，阿懂得三从四德，岂有不知？在家从父，在家从父，恰有嘞，弄得我速度。这糊涂娘家到皇家，有规有矩，有道有理，随手有啥个事情做做，吹着皇家，罚着皇家，令侬不得当，令侬不得杀。啥个东西啦？哎呀，婆婆，这是一封情书啊！情书，媳妇头娘，我还有点想过。婆婆，媳妇怎会做出这种事情？可叫我哪个弄得清爽？叫我哪个弄得清爽？啊，老夫人，实在是家快带过别急。哎。好歹比这个，丞相，快点来指笔名我过来。好歹比这个哦，好歹比这个，好歹比这个。老天菩萨可以请示个笔记，这个不读不读不读。老太婆看看到不动的，请阿公啊，侬看看阿东。
玉玲，我看笔记不读，你是上了人家的圈套了呢。锦书谁家？难道这兵转为强？大大姐弟，难道是你在从中川这一些？大爷，冤枉啊！丞相，侬胆子放大，老夫人跟侬担对，侬以啥个我要实实在在，老讲上去。大爷啊！这个人转在小姐出嫁的那天，明明放在书账台上，我也不知道怎么会落在姑爷手中。阿玲啊，侬昨日转从啥地方来的？孩儿是在花子之夜房门口啥啥的。我这只一种房门口啥啥，我这只只有我同丞相两家的，我看见啊。啊，老夫人，花子之夜还有生媒婆。来，这打生来不到来，不得有误。生妹，你可曾是这只有转过这封书信？我不知情啊！我问你生是不生是，并没有问你知情不知情。这是你准我生日，是你家小姐的这封情是么事？我不知情啊！好一个大胆的生妹！一封平常的事情，是我一接就知道是一封情书，可你不当不着。来呀，给我打嘴！大老爷，我走。将这边的人不是我要退的，是顾公子叫我退的。至于顾公子看中你家小姐，举棋不在话也行，陪你追至进西风，命我将你追进西花子西放在小鸡王中，娘妈不知道，好出山追对以后，这个是顾公子追比我关起侬个来。爱人的哦！来许我的他把生来不带到原押身份，不得有家到王家，实指望官自有靠，想不到你随着林四次的冷重，为吾谢谢又错失于你，真不叫为吾痛死人万岁为回家了啊！女儿既已嫁到王家，就是死也是不能再委屈的了。他是病好，那是他家的造化，倘有不测，我绝不饶他，为吾去了。儿啊，你既不愿谁为吾为家，怎么又跪倒这里？为我弟弟为家，都全为
差不多隆二老的心胸一旦好。好了，你这是明天见刀也罢了，倘有3长2短，我不定要与你伸冤报仇。好了，既你明的是赐教为母时候放心得下，万岁为母为驾了吧？哎呀，当好为夫老太婆，我是会白白干气死的。母亲，母亲，母亲。今朝来叫娘子啊！那从前的辰光，我是王妃侬，侬不讲；我是妃侬，侬不想。哦，今朝因为人家弄得7点8到，侬到来讨娘子啊，来不及的。孩儿好悔呀！好悔呀！一定回来。娘啊！为母再把迎风起诉，将当真，却上无情李秀英。我悔不该妻子团问我报生命，害得他受尽折磨欺凌。我悔不该当初不听娘教训，把年的娇妻当成神。
起，侬听娘的我讲，那么好个，起来。是。今年是大比之年，侬上京赶考去，还有一官半职，要父母跟前也好有个交代，媳妇跟前办个道理，或许还可以夫妻和睦。娘叫侬上京赶考。侬去不去？孩儿真明。去么好个，快点进去，整顿营装。是。做啥？娘子病重，还望母亲多多照顾。这个到我预算的啦。整顿营装，立即动身。亲家，今朝阿林主管，一直来是亲家的红夫，你这来嘛是媳妇头娘的福气呀。这是亲家母的红夫。哎呦，这是大家的福气。大家之福，大家之福对了，媳妇头娘呢？陪我叫他出来。好个！里面春夏天长，请小姐出堂。是，有请小姐来了。
娘子，请来请。像那秀英家大王家，与女人虽然拜过天地，尚未成过连理，她还是一位千金小姐呀！我应该称她一声小姐才是啊！啊，小姐，请来请。这女人啊，女人，你真是聪明一时，糊涂一时啊！那我上去观考，得中了头名状元，我是状元老爷，他不是状元夫人吗？哎，我应该称他一声夫人才对呀！对。啊，夫人，下官这厢有礼。啊，夫人，我的夫人啊，全心需要将我愿。且听有伶仃来相劝，当初宁知你当我夫，我本是新婚也情良缘，独这位文语十七爷，你要家少情书看若醉，他诚心插山，我夫妻呀，害得你我化作纸鸢不还原。奸人夺计，他中爬路，用尽心机也忘算。是今是眉目下有文女，是我与你夫妻从此再团圆。夫人啊，过去之事你莫再提，跨入关高来见深深你那眼光啊上啊远，你将我夫人我妻管，我是个清官女子下前辈，你要睁开两眼仔细看，你出身兄妹辛苦愿你出身富山之里不分啊，你谁不谁来谁会啊去，只怪我想你下菜想着远，我不该人言人语人吵你，害得你同官同长同心啊害。我枉为读书读破卷，经理人文把文定远，自己我会机会会意外忘娘子，你为心
呀，抽血抽血抽配婚，配了你，这个为心为你问心啊婚。我一人好声好气好言问啊，你却是恶言恶语恶待宽。你不配不生不想不离，一猜你为什么要莫说莫西莫牛拉中？我自闭呀，谁苦谁受谁到瓦井，害得我是哭爹哭娘哭丧啊过。既说你是大富大贵的大少女，你就该娶一个美的美貌是美做娇。要不是当初我家小姐替你背上那些女生衣裳，我跟你呀也做不了这个房。我同你的手最帅，为家里的两配元，七外女去相劝，他一定不肯给心转。悲转身泪草上转，替大家去水中望望，上中人。跪下是啊，起来。在这一旁是啊，秀英儿郎，过去玉林不是，如今来为他有功名人才，这凤冠养配，你就收下吧。弟弟呀，那在今天把婚开，期待你弟弟官长官，此情在一些的弟弟，一番为替他来送花。玉林，拿去。
不在古文语，他传统眉目气候多，牛铃三夫报名将，他只怕崔氏往中。大事情三老十称有一名，也是他金发的名中长牛。你前番谁苦金富贵，女儿啊，你快去奉过呀陪将儿当他经过岳母不叫大母啊活，他是故大丈夫儿不愿过他上愿不上愿，两一夫亏全不做三婆三姐
别看啊！快去呀！再骗！嘿嘿嘿嘿嘿嘿嘿！小豆娘，我个心乖宝贝呀！娘子，母亲的话你可要听啊！是干了，是干了。对呀。叫上手路啊，给牛，心肝肉呀，宝贝牛。阿玲是我个小心肉，小豆娘侬是我个小白牛。小心小白都是肉，老太婆啥不得那2块牛。小娃侬心宽宽，西湖啊湖，演得小娃来听婆婆。阿玲从前得块侬，难为伊今朝白才是来争出。侬可以回到西，也回到东，家苦的归的是红啊呼呼。小屋侬3班8里，已是状元不走要去路上走。该种谁叫应是宝啊！我一两小就有好结果。听众婆婆接文官，高明夫人与侬走。不为凭你们老啊婆啊婆，小啊，你何必苦苦下劝我？夫妻不是监狱，为我是不明不白受折磨。婆婆昂婆女与他不求，只好抚慰你老婆啊婆。小侬是一辆风筝的鼓，佛爷都来两夜头，千错万错领错，我婆婆对侬总不错。小今朝不起我，我一家团圆落户啊户。小侬啥非肯夫妻户啊？我个病人家用结果，竹林雨水要淡冷，还得我婆婆要人难做。阿玲是心思作为要见年路。王家后头要蹲相互，岂不是要一场欢喜一场空？我养什么儿子，做什么婆？小娃侬哪个人情结婆婆？许下文官夫妻啊！小娃，婆婆啊，婆女与他夫妻哦，不情愿。情愿地主蹲堂红红布，真是我以为好羞。难怪有个跟夫妻话里从前个因为爱恶毒，
相有礼。